互以弗所信徒的批。以弗所书第1章。我是保罗，奉上帝的旨意做基督耶稣的使徒。我写批互住伫以弗所属基督耶稣忠信的信徒。愿咱的父上帝甲主耶稣基督赐恁恩典甲平安。着称赞咱的主耶稣基督的父上帝，因为伊有将天顶逐款属灵的福气，通过咱甲基督结连，赐予咱。创世以前，上帝已经通过基督竞选咱，互咱伫伊面前成做圣洁无缺点的人。因为上帝疼咱，早就决定要通过耶稣基督，互咱做伊的囝儿。这是伊所欢喜的，是伊的旨意。咱着上赞上帝荣耀的恩典，因为伊有将伊所疼的囝无条件赐予咱。对基督，通过伊的死，咱得到自由，罪过得到赦免。上帝恩典实在真丰富，伊有将这个恩典充充足足赐予咱。伊用逐款的智慧甲理解，照伊所欢喜的旨意，互咱知伊早就决定通过基督来完成奥妙的计划。这个计划，上帝要伫时机成熟的时完成，通互伫天顶甲地上一切的被造物，拢尊基督做头，联合做一个。万有拢照上帝的计划甲决定来完成。上帝照伊大成决定的旨意，通过基督竞选阮来承接伊的家业。安尼是要互阮遮的大成将望放伫基督的人，通上赞上帝的荣耀。通过基督，恁嘛有听到真理的信息，就是迄个互恁得救的福音。迄时恁有信，上帝就赐恁所应允的圣神，甲恁勘印，证明恁属伊。圣神保证咱通承接上帝所应允的家业，直到互属伊的人得到完全的自由，通上赞伊的荣耀。因为安尼，我一个听到恁对主耶稣有信心，对所有的信徒有疼心，就为着恁不时得感谢上帝，我伫基督中笑念恁。祈求咱的主耶稣基督的上帝，荣耀的天父，赐圣神，互恁有智慧甲启示，通认捌伊。我恳求上帝开恁的心眼，互恁通知伊选召恁来得到的望是甚物。伊对伊的信徒所应允的祝福，偌尼丰富佮美妙。伫咱信伊的人中间，得运行的权能偌尼大。伊有运用这个气力，互基督对死人中搁活。搁互基督伫天顶坐伫伊家己的正平，伫遐管辖所有的统领者、掌权者、权力者、甲主政者，毋但今世，嘛包括来世一切有权柄会当称呼的含头。上帝互万有拢屈服伫基督的骹下，互伊做教会的元首，统治万有。教会是基督的身体，是充满万有的基督所完全充满的。